据叙利亚 AMM 新闻网5月20日报道， 19 日一艘俄罗斯坦克登陆舰运载大量武器通过博斯普鲁斯海峡前往了叙利亚。据悉，此次前往叙利亚的俄军坦克登陆舰为蝉雏级的亚速夫号，该舰在过去四个多月的时间里已往返叙利亚和俄罗斯至少五次。不久前，亚速夫号曾刚刚向叙利亚运送了一大批武器，包括 T-72 主战坦克、BTR-80 装甲车和装甲侦察车等，而此次亚速夫号则向叙利亚运送了一批短号反坦克导弹，以用于在西北部的地面行动。此次俄坦克登陆舰运送的短号反坦克导弹，想必很多国人并不陌生，其绝对算得上出身豪门，由俄罗斯大名鼎鼎的图拉仪器设计制造局研制，主要用于取得第二代的 AT-5 反坦克导弹。短号反坦克导弹是一种模组化武器系统，虽然其属于一款反坦克武器，具有较强的破甲能力，但实际上短号反坦克导弹却是战场多面手，其除了可打击敌坦克、装甲车、火力点和野战工事等地面目标之外，也可对付低空慢速飞行的直升机等空中目标。短号反坦克导弹发射总重量29公斤，其导弹长1200毫米，弹径152毫米，翼展460毫米，战斗步载荷为7公斤，最大射程达到了5500米，而改进型短号地反坦克导弹的最大射程则超过了8000米。另外，为了对付不同的目标，短号反坦克导弹也配备了两种战斗步，一种是专门对付坦克的反坦克战斗部，其可穿透1200毫米的杂质军事装甲，另一种则是多用途战斗部，其可对火力点、掩体、碉堡和无装甲防护的车辆造成大量杀伤。实际上，短号反坦克导弹在研发之初仅有便携式一种发射装置，后来随着短号反坦克导弹的应用日益广泛，图拉仪器设计制造局又研制了多种发射装置，其中包括车载式和独立式。其中车载式具有重量轻、尺寸小和安装点多等特点，其可根据作战任务的需求直接安装在皮卡或者吉普车上，而独立式则只能装备在特定的车辆上，其系统权重达到了480公斤。由于独立式的造价较高，其只装备于特定单位以及机动作战部队，相比于世界上现役的多款反坦克导弹，短号反坦克导弹拥有多个优点，包括不受导线限制、用途广和抗干扰能力强等。短号反坦克导弹研制成功后，其除了大量装备俄罗斯军队之外，也成功出口到了叙利亚等国家，并在战斗中为叙军立下了不小的功劳。实际上，除了参与叙利亚战争之外，美以两国的艾布拉姆斯坦克和梅塔瓦斯坦克也吃了短号反坦克导弹不少大亏，甚至埃及的一艘巡逻艇也在加沙外海被短号击中，责任编辑。